看过的听过的不会是梦，你不说我懂得，因为相逢，哭过笑过，将往事尘封。如果还能在日出时想起，不眠就不会痛夜里凋零。如果能在日落前留下你，所有呼吸都因缘于你。乱过的匆匆四季，路过的经过的都是风景，受过的得过的一念成瘾，爱过恨过才云淡风轻。如果还能在日出时想起，想起流星就不会黑夜里飘零。如果能在沉默前拥抱你，故事结局都良辰美景。你我相逢是命中注定。亲爱的舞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迪迪老师。云淡风轻这一支舞蹈主要是以芭蕾元素的一支形体舞。我们将要学习的舞蹈段落一共分为 A、B、C、D 4个舞蹈段落。首先，我们从 A 段落开始学习。A 段落一共是10拍加2个半8拍的动作。我们最初准备的时候，身朝4点方向，右前左后，绷脚后踏步。好，前手的舞姿呢是右手轻轻搭到左手的手背，眼睛给右旁腰，好，向右斜下看，准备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呼吸，转身，7、8、9、10，好，转过来，左脚向1点方向，好，踏步站好不动。接下来从音乐响开始，2个半8拍的动作，1哒哒，2、3、4、5，好，双开手，6、7哒哒，8哒哒，好，接下来我们脚下 balance， 好，双手右斜上，1哒哒，2哒哒，3位手哒哒，4落下去，好，我们看脚下，向2点方向 balance， 3拍5步，1哒哒，2
右转身，3哒哒，4哒哒，左脚在前点地。接下来，好，双脚立起来，日历微向7点钟啊，小碎步移动，双手从前升到3位手的位置。接下来落手，形成舞姿。好，落手的同时，右脚向后，形成左脚经擦地，出脚尖的舞姿。来，我们准备，4哒哒。5哒哒，6哒哒，7哒哒，上步转身，8哒哒。好，接下来上步走，9哒哒，10哒哒，11哒哒，12哒哒，落手。好，我们最后右转身。出脚，继续回到这个前点地的舞姿，经过蹲，重心从后推到前。好，左手画，右手画，落下来，指尖的方向朝2点。我们连一下前面的动作，准备从2个半八拍的动作开始，5、6、7、8， 1哒哒，2哒哒，3哒哒，4、5。哒哒，6哒哒，7哒哒，8哒哒，9、10上步，11、12结束。下面是 B 组动作2个8拍的学习，来准备。我们前奏动作结束在2点方向，好，落手准备好。我们的头顶从左后右到前做1周的一个绕头。好，接下来走1哒哒，2哒哒，3哒哒，4，一拍做2个手啊，右手出，左手出，手不要太开，分别是28点方向。好，接下来呼吸蹲，5哒哒，6哒哒，7哒哒，8蹲下来。好，下一个8拍，推重心往前蹲，2哒哒，2哒哒，3哒哒，4包回来。好，接下来右脚经小的细腿骨头偏点出去，5哒哒，并立，右手打开，6哒哒，7哒哒，8哒哒，到1点钟。好，来，我们口令顺一下这个 B 段动作，准备，7、9、10、11、12，走，1哒哒，2哒哒，3哒哒，4哒哒，5、6哒哒，7哒哒，8哒，前1哒哒，2、3哒哒，4哒，蹲，5哒，6走，7哒哒，8哒哒。好，下面是 C 段动作的2个8拍学习，来准备，并立到1方向以后，好，双手从右到前到左的一个晃手，脚下是上右脚踢左脚。好，左脚尖的动力腿的方向呢是从正旁7点钟起。好，途经8、1、2落下来，准备手和脚同时走，1哒哒，2的时候从2点2，好，我们的右手啊贴着身体送上去，朝6点斜上方。好，怎么去的，再怎么回来，蹲，用右后背推着我们的右手，3哒哒4，好，从头来一次，预备，5、6、7哒哒8，走1哒哒，2哒蹲，3哒哒4哒哒。好，接下来手绕头，同时我们把右脚也是做一个环动，5哒哒。好，再来看手尖脚尖要往远走，5哒哒。好，
同时打开，好，打开的时候向2点方向右转一圈，6哒哒，站好，7蹲下来，左肩膀往前送，7哒哒，8哒哒。这个动作是用左肩、右肩分别向后画圆啊。这个时候用肩膀走的是立圆，2个肩膀要分离开啊，只用肩膀去做。来，我们把第一个8拍串一次，准备，5、6、7，走，1哒哒，2哒蹲，3哒哒，4哒哒，5转，6哒蹲，7哒哒，8哒哒。好，接下来出手，好，腹部向后收，同时脚尖和手尖向前流。我们这个动作像小乌贼、小章鱼一样，咻往后啊，腹部向后。好，我们往后连走，腹部向后退，吸腿，双手在身体斜后拉开。这个时候我们膝盖动力脚，左脚的膝盖朝的是3点方向。好，接下来上左脚，右脚跟回并住，身体头顶朝7点，拎手，出右脚前脚，同时蹲，扬头落手。好，收脚，左侧脚转身向1方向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的左手轻轻放到嘴前，右手找左手拉回，向3方向落手出去。我们再来一次，准备整个 C 段动作，5、6、7，走，1哒哒，2哒蹲，3哒哒，4哒哒，5转，6哒哒，7哒哒，8哒走，1哒哒，2哒哒，3哒哒，4哒转身，5撤左脚，6 7哒哒8。好，最后接一个小的间奏啊，走，右脚左脚向右转半圈以后，看我，右手左手出，收回，结束在这里。好，我们最后一同来学习 D 段的结尾2个8拍动作。最后一段我们结束在A 段动作上。好 ，A 段动作最后结束，出脚并立，然后是转身。好，接下来最后一段上步，音乐静悄悄静下来。好，跟开头一样，我们起右手，左手呼吸。接下来新动作看好，蹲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脚下速度妞立起来，2个脚这样碎步的倒起来，并立小碎步。好，双手像蝴蝶的翅膀一样拎起落下，注意肩膀压住肩膀压住。我们一共1圈半，走，向右侧转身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，转到1圈半以后，直接上右脚落手。好，我们下一个动作是眼睛跟着后手跟右手走上弧线，落到左手抬头。好，接下来左转身向1点钟，我们的脚是向2点上步转身走2点上步，身体拧转到1点，左手开落，最后吐气经过蹲，推重心，双手放到胸口，仰头结束。好，我们把最后一段串联一下，准备上步，1哒哒，2哒哒，3、4哒哒，5、6、7哒哒，8哒哒，1哒哒，2哒哒，3、4左转身上步，5、6、7、8呼吸，慢慢结束，抬头。好，收。
说一下云淡风轻这一支舞蹈的音乐节奏型和结构。首先，它是4/3拍子的一首歌曲，我们在数节奏的时候要数1哒哒，2哒哒，3哒哒，4哒哒，我们去这样数节奏。那么它的结构呢，整个舞蹈段落的结构是 A B C， 第2段是 A B C C， 第3段是 A B D。 好，大家去串联的时候按照这个结构去串联。吹过的、拂过的都是清风，看过的、听过的不会什么。你不说我痛的，因为相逢，哭过、笑过，将往事尘封。如果还能在日出时想起，就不会痛眼里凋零。如果能在日落前留下你，所有呼吸都因缘于你。冷过的、暖过的，匆匆四季；路过的、经过的，都是风景。